会，将这世代的学生带到上帝面前。回顾过往学生福音工作的60年历史，我们可以看见学生工作的价值在于培育神的国度地方堂会能够服侍40年、50年之久的人才。面对未来21世纪工作的挑战，我们希望提供给学生结合信仰与专业的实验场所，因此计划。好，来，请大家先赶快就位了啊！尽量往前，大家尽量往前。然后，喝完。我增加人数了吗？6个。各位，我们在5分钟后我们就正式开始啊。那我们因为今天是第一次的直播，所以就是大家等一下在这个我们在操作跟做礼拜的当中，我们还是跟实体崇拜一样，所以我们现场还是有实体的礼拜，然后但是我们会在线上，因为刚刚也有人在问说要怎么去上这个线啊，所以假设如果你还有一些朋友他们想要看。可以联络他们，就是用什么样的方式来那个可以连接到那个线上啊。所以我们大概在5分钟后，我们就开始正式的这个礼拜的时间。座位的话，请大家就尽量。
对，视频。哦。上帝啊，求你伸我的冤，向不虔诚的国为我辩屈。求你救我脱离诡诈不义的人，因为你是赐我力量的上帝。为何丢弃我呢？我为何因仇敌的欺压时常哀痛呢？让我们开口用诗歌来敬拜我们的主。在新灵粮诗写136首，赞美耶稣。会众请站立。
时来祷告。主基督普世的大君王，让我们同心合意的来到你的面前，以心灵和诚实来敬拜你，以口唱心和来歌颂你，以聆听顺服领受你的话语，以彼此相爱同心服侍你，以宣扬福音领人归向你。奉主基督耶稣的名祷告，阿门。让我们用使徒信经来宣告我们的信仰。我信上帝，全能的父，创造天地的主。我信我主耶稣基督，上帝的独生子，因圣灵感应，由童真理玛利亚所生，在本丢比拉多手下受难，被钉于十字架，受死，埋葬，降在阴间。第3天从死人中复活升天，坐在全能父上帝的右边，将来必从那里降临，审判活人死人。我信圣灵，我信圣而公之教会，我信圣徒相通，我信罪得赦免，我信身体复活，我信永生。阿门。荣耀颂。今天的经文在《使徒行传》第2章1至13节，《使徒行传》第2章1至13节，翻到之后由我来攻读。我寻觉到了门徒都聚集在一处，忽然从天上有响声下来，好像一阵大风吹过，充满他们所坐的屋子，又有舌头如火焰显现出来，分开落在他们个人的头上，他们就都被圣灵充满，按着圣灵所赐的口才，说起别国的话来。那时有虔诚的犹太人从天下各国来，住在耶路撒冷。这声音一响，众人都来聚集。个人听见门徒用众人的相谈说话，就甚的纳闷，都惊讶稀奇地说：“看啊，这说话的不都是加利利人吗？我们个人怎么听见他们说我们生来所用的相谈呢？我们帕提亚人、米底亚人、比兰人，和住在美索不达米亚、犹太、加波多家、本都、亚细亚、佛里加、庞菲利亚、埃及的人，并靠近古奈利的利比亚一带地方的人，从罗马来的客旅中，或是犹太人，或是进犹太教的人，克里特和阿拉伯人都听见他们用我们的相谈讲说上帝的大作为，众人就都惊讶猜疑，彼此说：“这是什么意思呢？”还有人讥笑说：“他们无非是新酒灌满了。”一向是上帝的圣训。我们今天邀请钟焕杰传道来为我们传讲今天的信息。今天的信息是圣灵降临的新工作。应该是这样。
喂，这样有声音吗？好，弟兄姐妹平安。好，我是焕杰，是校园福音团契高雄地区的同工。我来到高雄大概有接近3年的时间。那代表校园团契跟现场的大家，还有网络上收看直播的弟兄姐妹，我要问候大家，仅代表校园团契，很开心今天可以有这样子的机会跟大家一起来分享，一起来讲道。其实这是我第一次来到荣光堂跟大家分享，但是呢，我来荣光堂应该已经好多，就是我数不出来的次数。为什么呢？因为其实过去我们大家知道，我们校园同工建宏、宇轩在这边聚会，所以有一些学生团契的需要借场地啦，或者像去年我记得屏东的那个叫团契的一个新同工训练会。就借用了荣光堂这个场地，还在楼上烤肉这样子。然后我自己带的团契雄中团契，在1年多前也曾经借用过荣光堂的场地来办退休会。然后有的时候校园团契因为一些服事上的需要，也会就是需要跟荣光堂借福音车这样子。然后其实说这些也是要表达对荣光堂的一个感谢啊。虽然很多，也许这些借场地啦、借福音车，或者是这些的需要，也许不一定弟兄姐妹知道。可是其实上帝已经透过教会这样子的慷慨，已经成为学生工作很大的祝福啊。所以也是再一次跟荣光堂表达一个感谢。那我知道这一段时间其实蛮不容易的，因着疫情的关系，所以今天也是有点忽然就调整成为线上。然后我不晓得在线上的弟兄姐妹是不是感到习惯，或者现场弟兄姐妹会不会觉得就是好像跟平常不太一样。但我想没关系，就是我们就是学习在这样子的不容易的当中，仍然一起聚集来敬拜上帝，不管是实体的或是线上的。当然我想我们也特别继续为教会，还有不只是为荣光堂，也为各教会祷告。我想这对各教会都不太容易，因为我们期待有实体的聚会可以一起崇拜上帝，一起维持那样的肢体关系。可是我们又生怕好像这样子的聚集，好像促成了整个疫情更加严重这样子。所以我想特别也为教会还有特别是服事人员，然后各个教会，我们就一起祷告这样子。好，我们就在分享的一开始，我们就先一起同声来祷告。亲爱的天父，我们向你祷告。主，我们知道大水泛滥的时候，你仍然坐着为王。主，我们知道疾病不能胜过你，病毒也没有胜过你。主，我们在这不容易的境况当中，我们仍然宣告耶和华你是坐着为王的上帝。主，我们向你祷告，求你让我们在这不容易的境况当中，仍然学习敬畏你，仍然学习不中断聚会的来敬拜你，也仍然在这个好像不太容易见面的场合的时候，我们仍然跟弟兄姐妹可以维持那美好的肢体关系。我们知道不容易，但主感谢你，让我们在这个时间有一些的器材，有一些仪器，甚至有一些弟兄姐妹他们愿意额外的花时间来在当中来协助大家可以在线上聚会。主，求你也加添我们在这整个过程当中疫情的影响，主要让全球在面对疫情的时候，可以有一个更好的一个处理方式，可以尽快的得着控制。主，也愿你怜悯在病痛当中的家人或家庭，求你也施恩与他们同在。求你带领我们等一下分享的时间，让听者跟讲者，我们都一同在当中领受圣灵你的祝福与恩典。我们感谢你，这样同心祷告，奉靠耶稣基督的名，阿们。好，我们今天刚刚思慧带我们读的经文是使徒行传第2章的1到13节。那我想我们还是就是可以对这个经文做一点简单的介绍。我相信可能大部分的弟兄姐妹不会太陌生，因为这基本上它是圣灵降临的第一次比较在圣经里面比较明显的工作也好，或者是比较多人信主的一个经历。好，那这个是在使徒行传当中的第一次，所以我想大家不会太陌生。那我们还是一起来看一下，看一下。
好，麻烦你了。好，我们先来看一下，你知道校园团契哈，我们带学生读圣经，通常不管经文长或短，5节也好，10节也好，30节也好，我们通常做的第一件事情就是先把它分段，就是把它分成不同的段落，然后我们再去看，这样比较可以理解，很像那个叙事文，像这种比较是故事性的记载的话，我们就会用这个场景、经过、结果，大概这样子的方式来读这样子的圣经，帮助我们可以更理解这样子。好，那我们看到前情提要就是第1章，可能需要请后面同工还是要帮我按一下，对不起。好，第1章呢，我们知道前面讲到的是耶稣升天前最后给这些门徒们的吩咐。那当然当中有一个经节，我也列在今天的金句当中，就是1章的8节，他说：“但圣灵降临在你们身上，你们就必得着能力，并要在耶路撒冷、犹太全地和撒玛利亚做我的见证，直到地极做我的见证。”所以是圣灵，耶稣已经预告了圣灵要降临，这是一个圣灵即将要开始的工作的一个时代，而你们就是门徒们，你们要在耶路撒冷，从耶路撒冷开始直到地极，都要做上帝的见证。整个使徒行传我们也可以想成就是圣灵带领着门徒们在各地做见证的一个记录。从耶路撒冷，然后到后面我们知道有保罗的旅行布道，这个是第1章的前段。第1章的后段呢，门徒们听完这件事情以后呢，门徒们就聚集，就是耶稣吩咐他们的，聚集在耶路撒冷。而他们也不是单纯聚集而已哦，他们的聚集，至少在经文里面描述，他们做了其中一件事情，叫做拣选了一个使徒出来，叫做马提亚。而这个拣选呢，我自己会这样解释是，我会认为他们就是在做见证的预备。所以他们不是只是好像好吧，上帝你要我们聚在一起，我们就聚在一起，每天都什么事都没有做，不是的。我想他们至少做了一件事情是，他们就为了做见证，选了另外一个人一起出来做见证。我也相信他们在这一段聚集的时候，其实可能也在讨论，对啊，过去耶稣跟我们在一起的时候讲过哪一些事情？他过去讲那些好像受难复活，我们都听不懂，现在好像我们慢慢理解了。好，我想这个也许之后我们有机会读到在使徒行传里面的讲章的时候，我觉得他们的这些讲章，也许就在这个时候也在慢慢的预备，这样子，就是慢慢的去思想，到底上帝、耶稣跟他们还在一起的时候，说了一些什么，教导了一些什么。好，那我们到今天的这个段落，请帮我按下，我试试看，好像还是不太行哈。好，第二章我们今天读的这个经文就是1到13节，这里呢，我会把它分成2个段落。下面可能如果现场弟兄姐妹比较看不到，我还是会提一下。第一个段落是第1节到第4节，就是描述了圣灵降临在门徒们身上，有点突然，我不确定门徒们有没有意识到，或者是有没有就是感受到或预期到这一天会发生大事，不晓得。但是呢，显然周围的人没有。好，然后呢，第5到第13节就是各国的人惊讶门徒讲话。但重点是，惊讶门徒们讲的话，竟然是各国的乡谈，竟然是这些从其他地方来的这些人，他们在那些地方的乡谈。这个是那个第2个段落。好，今天我们就会从这2个段落一起，我会提一些也许我们平常读的时候容易读过去，或比较没有注意到的一些细节，从这个地方出发，最后回到经文对我们有什么提醒跟应用。我想我们读经不只是了解一段故事，了解一段事件的发生，最重要的是它对我们现在的生活有什么影响，有什么意义。上帝透过这一段话跟我们要传达什么样的讯息。好，所以我们就请帮我按下。好，我们就看到第1个段落是圣灵降临在门徒身上的这一个段落。好，请按下。我再试一次好了。好，还是不行。好，第一个我们要看到的是五旬节。好，大家可能知道五旬节是犹太人的3大节期之一嘛，就是说，他们有第一个大家最知道的，谢谢。好，第一个大家最知道的就是什么？逾越节。好，逾越节。第2个就是五旬节，然后第3个呢，
住棚节，这个是犹太人的3大节期之一。而且呢，在这个节期的时候啊，他们就会习惯回到耶路撒冷这边来聚集。好，所以第1节经文提到了门徒聚在一处，其实第5节你也可以看到的是，虔诚的犹太人也都回来了，从各处就回来了。好，那其实有一段经文比较明确的就提到说，在这3个节日当中，你们就是旧约的时候，上帝对犹太人说，在这3个节期的时候，你们要带着你们的礼物来到殿中。好，再按一个下，应该有这个。好，我来念一下这个经文哦。好，申命记16章16节说，你一切的男丁要在除酵节，就是逾越节，除酵节就是逾越节，七节就是五旬节、住棚节。1年3次，在耶和华你神所选择的地方朝见他，却不可空手朝见。当然，对犹太人理解，那个所谓上帝选择的地方是哪里，就是耶路撒冷，或者你可以说圣殿。所以他们有这样子的一个习惯也好，文化也好，他们就是在特别，尤其是虔诚的犹太人，在这3大节期的时候，他们就会回到这个地方。好，那我的括号里面比较是那个农业的意义，所以有时候圣经我们也会看到这个意义，就是说。逾越节就出熟节，然后五旬节是收割节，收割小麦的日子。最后住棚节是收获节，就是大概收成的差不多了，要开始把它收藏进仓库里面，大概这样子。好，这是五旬节，所以那个时候那么多人聚集不是没有原因的，或者你们也可以这样想，就是上帝就选了这么一个时间，是众人聚集的时候，尤其是很多。外国的我们说犹侨啦，就是犹太人散居各地的犹太人回来的这个时间点，上帝让圣灵降在这个地方，让这些人看到这是圣灵降临开始的一个新的工作，要从门徒们身上开始。好，所以好再来，好，请帮我按一下。好，这个段落有一个我们大概到现在为止都还很难理解的，就是呢，这个到底。经文说这个舌头如火，到底是怎么样子呢？好，那个我每次带学生们读到这一段的时候啊，我会邀请他们画那个4格漫画，因为我觉得这个感觉是很有画面的，对不对？然后又有一些群众，我就请他们画4格漫画，然后每个人画的这个舌头如火，画的都不一样。那就是有的人画的是火焰，然后有的人画的是舌头，然后有的人就开始在上面画一堆那个很像，就是那个我们看那个漫画或什么，就很像那个浆糊的那个很多圈圈那个东西，就是他们好像可能我们也很难理解到底经文这边在表达什么。好，那我想也许那个也没有那么重要，可是呢有一个东西是稍微比较重要的是，有了吗？好，好像还是不太行吼，还是太远了，好。这里有3个描述，大风吹过。好，第2节说，从天上有升上下来，好像一阵大风吹过。第3节说舌头如火。第4节有那个别国的话。其实这3个，王洪志写的这3个，风、火、声音，其实是最容易让犹太人联想到上帝的。上帝要跟他们讲什么，或者要做什么事情的时候，这3个。很容易是在他们生活当中会出现的火，可能我们想要就是炼净，有没有？好，所以这3个是让他们也好像在那个情况当中就，这是不是上帝也要做什么事情或讲什么话？好，请再往下。好，第4节说别国的话，别国的话。好，这个我们要去看到的就是呢，为什么知道是别国的话？因为现场有其他人在嘛，对不对？他们就听到了那个，竟然讲起我们那个地方的话，甚至如果我们看第11节，还有说这个别国的话的内容是什么呢？第11节说，好，第11节说，听见他们用我们的乡谈讲说神的大作为，所以不只是一些好像听不懂的话，不只是别国的话，其实它的内容是神的大作为，所以我觉得。这边会有这么样明显的这个别国的话的出现，又在这么特别的场合、这么特别的节期，其实重点就是要让大家认出，这个是圣灵这个是圣灵降临开始的一个新工作。耶稣过去跟我们生活在一起，他所做的我们都看得到，
但他现在升天了，然后呢？他升天了，那我们这些门徒们，上帝说圣灵会与我们，圣灵会降临在我们身上，怎么降临？什么时候降临？是某一天睡醒，忽然就旁边多一个人吗？不晓得，因为当时门徒没有这样子的经验，但是上帝就透过这样子的经历，很特别、很不寻常的经历，让大家认出 ，OK， 这个是圣灵要开始的一个新工作。好，我们继续往下看，这是第一个段落。第二个段落是各国的人惊讶门徒们竟然会说别国的话。好，这有点像，我没有任何的贬义，这有点像那个在高雄文化中心有一个全台的那个原住民都聚集在这里，在那个文化中心，然后来的时候发现这里有一群人，可能20个人或30个人或更多一点点，这里有一群人竟然会用各族的母语讲话。好，那些从其他地方来的这些人可能就会有点惊讶，这样子，哎呦，这些人怎么会讲我们什么某某族的这个语言？好了，我只是用一个比喻哈，但我只是说对他们而言可能很吃惊哦，他们就觉得这些人怎么会用我们讲我们那个地方的话呢？好，第7节，第5节就是，对不起，第5节就是那个刚刚说五旬节嘛，从天下各国来的。第7节有一个词叫加利利人。好，我们都知道那个门徒们跟耶稣最常走来走去，不是走来走去啊，工作的地方就是加利利或加百农那一带地方。然后门徒们也都常常被称为加利利人这样子。好，但是其实啊，讲到加利利人的时候，当时候的人可能带有一点点的贬义，或者说有一点点看轻他们。因为加利利人这些人就是渔夫嘛，加利利人有一些文献会说加利利有很多那种革命分子，没有读什么书的革命分子。那我就想到这个带有贬义是什么意思呢？我小时候是生长在那个新北市的三重，我在三重出生跟长大，然后一开始就想就三重嘛，没有什么。但我大一点点就会有人跟我说，你住三重治安不太好。你住三重流氓很多，然后知道我读什么学校，就会说那不是流氓学校吗？大概这种感觉就是他不是单纯的描述他们是来自加利利，那个描述可能带有一点点的轻视或贬义这样子。好，这是他们说这些人不就是加利利人吗？好，怎么会竟然一个加利利人或一群加利利人竟然会讲这么多不同地方的话？这个看对他们也很奇怪哈。好，第9到第11节就是那个本来我今天同时也要台语讲到嘛，9到11节就是我最伤脑筋的地方了，我就听了非常非常多遍。好，这个帕特啊，然后什么什么这些地方这样子，好，用台语讲我真的是有点困难。好，那这些地方到底是哪里呢？我们可以帮我按下一页吗？下一页有个地图，可能还是有点不太清楚，不过我大概简单的跟大家讲一下圣经的描述，它是从右边开始。好，这个马代帕提亚从右边开始。好，先看耶路撒冷在正中间，后面看得到吗？我让一点点好。他说耶路撒冷在正中间，然后呢右边就是帕提亚这些米迪亚这些地方来的，然后呢圣经它是从东边开始介绍了，就是这个经文的描述，它从东边好这个地方，然后开始有那个米索波大米是中间这一个，然后再来往上面去很多的这个什么加帕多、加弗吕、加亚细亚这样子，然后下面还有从吕底亚，然后这里有一个克里特岛，OK 好，然后那个好，其实你就知道大概那些人从哪些地方来，很多地方而且你会仔细就会注意到，它其实就是以耶路撒冷为中心，周围的人过来群聚这样子，周围的人过来群聚。好，这个是。这个，所以，也特别提一下，我觉得这一次的事件有一个地方，可能我们不太容易注意到的是，这些人他们在耶路撒冷看到了圣灵的工作或信主了以后，很有可能他们回去本来地方的时候仍然聚集，甚至他们回到本来的地方去的时候，其实开始传福音。好，为什么我这样推测呢？因为我们知道之后保罗会去旅行布道嘛。他几乎去到哪一个地方都有犹太人的会堂，
好，所以我认为应该跟这个时候门徒的四散可能有一些关系，或者第8章门徒的四散也可能有一些关系。好，但是这些人我们可以知道，他不是在这里信主了，或领受了圣灵，或者看到了什么以后他就结束了，不是的，他回去以后还有继续做，他们至少还有继续聚集，好，还有继续做这样子的事情。好，所以好，请帮我再往下。所以这些人你也可以想，他们其实回去是做宣教的事情啊。好，所以门徒说别国的话这一个事情有人也会这样子去做一个联想，就是呢，它有点像什么呢？像旧约的巴别塔，好，创世纪的巴别塔。我们知道创世纪巴别塔是怎么样？是人心好骄傲到一个程度，说我们要盖一个塔登天。好像某种程度上证明我们是上帝，我们很有能力，所以上帝就给他们别的语言，让他们怎么样？让他们不能沟通。可是这里我们看到那个对比是，好像上帝把那个巴别塔的咒诅反转了。这里的别国的话反而是怎么样呢？让他们可以同心敬拜上帝，同心述说上帝的大作为。所以那个对比是在创世纪巴别塔的时候，人心的骄傲，上帝赐的话语使他们分散；而这里呢，是人心的等候、谦卑寻求主的时候，上帝赐他们话语，他们可以说起别国的话。所以我说，我最后有一个这边这个段落有一个提醒是，你知道宣教从上帝开始，就是上帝盼望透过这些的事情，让人们感受到，然后并且去跟别人分享。所以上帝宣教不是从某一个特别的人或很有负担的人开始，每一个宣教都是从上帝开始的。最早我们可以看到亚伯拉罕，上帝就跟他说，要透过亚伯拉罕的后裔祝福列邦列国。好，所以这个地方我们仍然看到上帝圣灵的工作，使得这些人，包含彼得之后的讲道，包含这些我们不晓得多少人的这些的当下领受圣灵的这些人，他们信主了、受洗了，回去以后，他们也仍然在做宣教的工作。宣教永远是从上帝开始的，不是从谁，而是从上帝。这也是上帝的心意。透过宣教，透过上帝要赐福外邦的心意，要透过我们来给到外邦人，给到其他的人，有机会能够来聆听到福音。好。这个经文的最后面就说到了，好，请帮我往下。好，众人的反应就是，回来，谢谢。众人的反应就有至少经文里面有提到这个纳闷啊，搞不懂到底他们发生了什么事情啊。然后有人讥笑，我觉得这个讥笑其实是蛮有意思的。他们就说这些人会不会就是喝醉酒？但是这件事情其实对我而言，我会觉得这个有点刻意的不接受。你知道为什么吗？我不知道在场或网络上的，对不起，现场或网络上的弟兄姐妹，有没有人你喝醉酒，然后开始讲一个你从来不会的语言？如果这样子，我当年考大学，我就喝醉酒去考英文，看会不会考高1分一点，对不对？就是这件事情明明是他知道是很不寻常的事情，可是他却要用另外一个很讥笑或者你说很嘲讽的口吻，就是说这些人就喝醉而已啦，没什么。好，这个是也许我认为也许他们会有这样子的想法，就是说这不可能发生在他们身上，这个就是一些怪人，然后就用这样子的，好像就否定了上帝在他们身上的一些工作这样子。好，这个是那个讥笑。好，那我们请继续往下。好，今天没有读的，因为后面这一段真的很长。好，就是整段都是彼得的讲道，但是这个彼得的讲道，我想要提的一个事情，就是在第41节，领受他话的人都受了洗，那一天门徒增添了约3000。我想，这个对彼得而言也是一个生命的改变。在福音书的最后面，或整个福音书，其实我们看到彼得是一个怎么样？如果用形容词形容他，你可能会怎么形容？冲动、鲁莽，或者说话不经大脑，或者就是很直接。好，那我们用正面一点，就是他很单纯，或者就是想到什么就怎么样。那当然，这个经文里面或圣经里面，我们也看到好几次
彼得被耶稣责备嘛，甚至在福音书的最后面，我们看到彼得是怎么样，3次不认主就逃走了。那尽管他最后还是在这边聚集，可是他在这一次的讲道，圣经里面第一次提到彼得站出来对众人的讲道。我相信彼得自己从来也没有想过他会有这么样的一个经历，是他有一天需要站出来跟大家讲上帝受难复活的信息。而更重要的是，我更确定彼得一定想不到是他讲完道竟然有3000人信主。我到现在都还是我自己可能也很难想象，我讲道的时候有3000人信主。那现在有网络可能比较有可能啊，就是说至少比较可能有3000人听到。可是不管怎么样，我相信这个是我们可以看到在彼得生命的一个改变，不是他个性上什么改变，而是你看到上帝要使用他了，从一个冲动鲁莽，从一个害怕，从一个会逃走说谎的彼得，到现在上帝使用他，圣灵的能力在他身上的时候，他可以勇敢的做见证，他可以勇敢的跟别人分享耶稣是谁。好，请继续往下。好，这一段经文给我们有怎么样的提醒跟应用呢？好，我想第一个，上帝使用每一个人，每一个人。这里的这些外国回来的人没有提到名字。彼得看起来是一个很普通的人，或者是一个当时会说加利利人，这个比较贬义的话，比较贬义的话去描述这个彼得。但他被圣灵使用的时候，他被圣灵充满，圣灵降临在他身上的时候，上帝可以使用他。所以我想我们的应用是，那我这个人，不管那个我是年轻的、年长的，或者我们现在那个你可能想到，我自己是我有什么才干吗？还是好像那个我用那个就是比较平常白话的，就是说那个我就是恩赐平平啦。好，那个我就是在教会这么多年，我也没有哪里特别突出啊，也没有传福音，也没有什么几个人信主啦，这样子。好，不晓得你想到自己可以做什么。好，如果你是常常有这种我们学生都会开玩笑说，常常有这种主啊，我在这里，请差遣他，或者是我不晓得可以做什么的这种心情的话呢，我想用一本书来鼓励一下大家。这本书叫做《证明神学》，我没有打错，它真的就是《证明神学》。它有一个副标叫做《平凡信徒的信仰与实践》。那我想要跟大家分享一下这本书的一段话。好，这本书长这个样子。这个作者说，他说我的想法是，先知以利亚固然神勇无敌，成了那个时代最耀眼的明星，但你知道用他来做标准来要求所有的人，要求以色列人，要求现在的信徒，好像不太公平，太难了，就那么一个以利亚嘛，对不对？然后呢，他说我们不应该成为心持恶意的众民，但当时仍然有7000个名不见经传的以色列人，他们呢是上帝为自己所留下，未曾向巴力屈膝，未曾向巴力亲嘴的。比起以利亚，他们显得不济窝囊，可是呢，仍然被上帝所悦纳。请帮我按下一页。所以他说，以利亚当然是，也许我们可以这样想，他是万人敬仰的英雄。可是对这个作者而言，7000人才是他所认同及牧养的对象。可能包含我们大部分人都是，我们没有像以利亚那么的伟大，我们也没有那么什么特别的，什么山上斗法，没有这种特别的经历。可是呢，我们就是在一个小小的地方，或者在一个我们的岗位当中，我们就竭力的抓着上帝，有时候也会得罪上帝，然后有时候好像也就不怎么样。可是呢，我们就紧紧的抓着上帝。他说，所以这个作者要为这些人写神学，思考信仰对于什么呢？平凡平庸者的意义，平凡平庸者的意义，我们又应该如何安身立命，实践信仰？甚至倒过来看看他所谓的证明神学，就是这些很一般的这些信徒，这些人能够如何帮助精英？对我而言，这本书有很大的提醒跟帮助。好像我们觉得自己能力不怎么样的时候，恩赐平平的时候，他用他自己的话去描述圣经的一些。就是用他自己的话去讲圣经的一些事件的时候，让我们看到了圣经里面那些小人物，其实他们有上帝很使用他们的地方。好，那这本书在那个其实今天本来有书摊的，那这本书
在书摊里面也有。那我们这一次因为校园主日，我们也有一些书在教会的交易厅，算交易厅吗？书摊交易厅这边。好，那所以周间如果有弟兄姐妹想要来这边看一下有哪一些书的话呢，也可以来教会这边哈，我们预计会将书放在这边1个礼拜。那通常它的折扣大概就是网络上你看到原价大概8折左右，8折，但是取整数这样子。好，那这本书我也有在书摊有预备这样子，很鼓励大家可以买来读，因为它薄薄的，我想薄薄的真的很重要，又不会太贵。它大部分是圣经的事件，但是用作者自己的话来描述。好，所以好，请帮我按下一页。所以呢，好，这本书是证明神学，上帝使用每一个人。那我讲一个我学生的例子，我有一个学生很特别，他是现在是大学生，是我们的同工。然后你平常看到他大概就会觉得，这人耍耍，就是就是他很认真忠心，可是就很东拉一个西拉一个，然后感觉好像不太可靠这样子。然后呢，他就是我这学期我们聚会了4次，这4次我都提醒他，某某某，你知道同工通常要早一点到，我希望你可以什么时间到。然后这件事情呢，我讲了4个礼拜，就是他过去这4个礼拜通通迟到，到前天礼拜5我们聚会他还是迟到，所以我讲了第4次这样子。好，这样一个爽爽，然后看起来这个就是不太可靠的这个大学生，有一天1个多礼拜前，他忽然跟我说，他说焕杰哥，我有个想法，我不知道这样可不可以。我说好，你说说看。他就说我们团契有一些学弟学妹好像聚会的时候不太能来，那我想要花另外一个时间就是他们有一个时间刚好大家都没课，然后想要用那个时间我们聚一些同工，我们去关心这些学弟妹。好，至少虽然他们大聚会不能来，可是我们还是可以跟他们维持住这样的关系。好，然后也许未来他们课离开的时候，聚会就能来了。哦，我听完其实我蛮开心的，就是对，确实这个是团契很需要的，而且是好像就在这么一个刷刷的弟兄，这么一个好像不起眼的弟兄当中，他提出了这样子非常非常我觉得非常宝贵的建议。好，所以我说，不管你自己觉得自己的能力如何，也许上帝就提醒你，或上帝就感动你，可以帮助许多的人。请往下。好，最后一个是，这是我今天最后一个应用是学习为别人感恩。好，我常常觉得，那个学习为别人感恩有时候很容易，就是就我的爸妈、朋友、家人为他们感恩很容易或我的同学。可是我们有没有想过为那些我们不喜欢的人感恩？我指的是有没有一些状况是我们不喜欢的人，可是他后来信主了，而且他可能经历了一个很特别很大的恩典，然后他信主了。我们可不可以由衷的出自内心的替他们感恩呢？而同时我也想到一件事情是，有一些人好像很会感恩，或者有一些人你感觉他好像身上有很多上帝的恩典，可是我常常觉得也许不是这样子，也许是这些人常常数算上帝的恩典，所以他可以感受到上帝很多的恩典。可是有一些人呢，其实很多上帝的恩典在当中，可是他仍然怎么样？他仍然就说没有，这个就是碰巧，没有，这个就这样子，这个就是别人的好心或者怎么样。所以我们也学习成为这个数算恩典的人。好，所以今天透过一点时间跟大家看这个属行传，是圣灵第一次降临的记录。我想圣灵的工作不是只有这一次，整个属行传历世历代到如今，我们可以听闻福音，其实都是圣灵持续的工作。甚至我们可能很多人你也经历上帝很特别的工作。好，所以盼望我们不是小看自己，而是我们也在当中一起学习，一起主啊，若你要用我，盼望我的那个不足，我的无能，却成为彰显上帝荣耀的管道的器皿。越是不足，上帝加能力给你的时候，你越会敬畏，越会敬拜上帝，越会知道上帝是到如今都帮助我们的上帝。好，我想我们一起祷告。亲爱的主，我们向你祷告，感谢你赐下圣灵，在现今的世代中仍然邀请我们与你一起同工，你也乐意使用我们成为多人的祝福。我们何等不配，但却蒙你奇妙的恩典，我们向你感恩。
愿你帮助我们都能乐意参与在你的工作中，也让我们学习凡事谢恩。我们这样祷告，奉耶稣基督的名。好，今天也是这个校园主日，那我也花一点点时间跟大家介绍一下校园福音团契我们在做的事情。好，那请后面的同工可以帮我放一下影片，这样。好，那这个影片好像现场会不太有声音，不过大家可以尽量看一下画面，然后我可以再跟大家说明一下。有办法关一下前面的灯吗？不好意思。校园团契到现在大概已经60多年了，我们从1957年开始，然后盼望成为这是我们3大宗旨：校园福音广传、神国人才培育、学生宣道运动，这是我们持续在做的事情。然后我们的现况呢，我们会做的事情包含进入到各校里面传扬福音。然后全台大概有200多个团契，有一些主要是大学，大部分是社团。全台我们现在有6个办公室，那个云嘉现在合并了，所以是台北、新竹、台中、嘉南、高雄、屏东，我们有6个办公室。然后不同的老师也好，或者是教会的牧者，也常常成为我们的同工，在带领团契或者担任营会的讲员等等。那另外一个我们也会做的是寒暑假的营队。包含可能有些人知道青年宣道大会，或者是大专灵修班。那出版也是一个我们很重要的一个工作，在繁体中文的一个世界的基督教世界当中，我想校园的出版品应该大家常常会接触到。有了，有声音，太好了，谢谢。旨意，在基督里指的旨意，很难的就是。我觉得大灵班是改变我信仰生命的营会，体会长时间的沉浸在上帝的话语当中，我会感受到上帝是真实透过圣经在对我说话。出社会之后遇到很多困难，上帝都会借着圣经向我说话，给我力量可以学习用大灵班学习到的东西应用在我们日后毕业后的生活中。毕业生分享学期间他参加营会的一些收获。受到网络文化的影响，是我们校园出版社的总编辑。购书率跟阅读率不断在下降，但是我们相信上帝给我们圣经，就是鼓励我们要多多阅读，所以校园出版社仍然坚持继续出好书，好让基督的身体更加茁壮。我们也连接许多关心学生的老师，国中老师、高中老师、大学老师或牧者。那这一位是一个高中老师。透过祷告开始了学生的团契，后来又能够成立社团，校园团契在其中帮助我们许多人力的支援、讲道的支援，让学生可以透过这些聚会来更多认识神，经历到福音的大能。青少年团契的辅导们，我们听说飞扬是可以帮助教会和学校做连结，成立服务队，然后我们就跟飞扬合作。在这个过程当中，我们也因此跟这些学生有更加的熟悉。服务队办完以后，这些学生可以很顺利的进到教会，更多的认识主。感谢神。这60年来，神一直赐福恩待校园团契，让我们代代有人才，并且让我们可以有很好的培育的精神、培育的制度、生命的榜样，资深同工成为年轻同工的榜样，使我们每一个时代都有合适的人才被神所用。但愿这样的精神、这样的制度、这样的榜样能够延续下去，让神的作为显出更大的荣耀在往后的世代里面。校园也期待能够储备宣道的人才。1979年起举办青年宣道大会，推动学生有整全福音观，认识各服事工厂与差会，鼓励学生专职传道，
或在各行各业见证上帝。期宣至今已举办13届。福音的使命，目前其实已经14届了。影片的时候还在13届，但现在已经过14届了。有学生投入宣道运动，遍及海内外。在这快速改变的时代，为了迎向学生，校园需要持续更新。我们以祷告到上帝面前，贴近上帝的心意，盼望成为圣洁器皿，带领学生走在上帝的道路。迎向年轻人之时，同工的养成训练，同工如何带领学生回应时代，都需要持续装备更新。除此之外，校园亦致力于福音策略的更新，不论是回应教育政策，研发出具备服务、扶持、福音的服务队，或是回应当代议题的公共信仰小组，以及尝试用现代方式与同学对话的福音策略，皆代表校园持续学习，用诸般的智慧，将这世代的学生带到上帝面前。回顾过往学生福音工作的60年历史，我们可以看见学生工作的价值，在于培育神的国度地方堂会能够服侍40年、50年之久的人才。面对未来21世纪学生工作的挑战，我们希望提供给学生结合信仰与专业的实验场所，因此计划新建12楼层多功能聚会的新大楼。同时，我们也坚持在学生当中传讲耶稣基督的福音，鼓励他们研读圣经，以创新的福音策略来赢得明日的学生。呼吁各位以祷告、以奉献、辅导义工的身份来参与学生工作，为主赢得下个世代的青年学生，培育他们成为明日神国度的人才，荣耀上帝的名。盼望我们也可以一起在用各样的方式参与在学生工作的当中。其实有很多的方式，包括我最前面一开始提到的，像教会的慷慨的借用场地啊，或者有一些人你甚至可以定期的收我们地区或校园团契的一些代祷信这样子。那也跟大家简单介绍一下目前高雄地区的事工的团契的现况。目前我们大学总共有9个学校，总共有11个团契，就在上面这样子。中山、文藻有一些乘2的，是因为它有2个校区，那2个校区因为距离很远，所以通常不同的校区之间就会各自有聚会。比如说像我自己负责高科就是比较近的就是建工校区有聚会，比较远的第一校区也有聚会，那就是比较是各自的这样子。那中学的部分呢，总共有19个学校有团契，当中有2个是社团，就是有这些学校三民家商、三民高中等等这些的学校。红字的是目前是社团的。好，那其实跟大家分享这个学校呢，有一个很重要的期待或目的或意义，就是呢，如果弟兄姐妹你有认识学生就读这些学校，或者不是不是这些学校，可是你也很期待他可以去团契的话，可以请你跟我们联络，我们可以看看有没有可能引荐，或者是也许像他们有新的几个人聚集，就可以成立一个团契。好像那个熊商最近才又刚复活这样子。好，那这是那个目前团契的现况，请帮我按下一页。好，应该是最后，请帮我按下一页，最后一页。就是目前这学期我们会有的一些活动的行事历，也跟大家稍微介绍一下。5月30号比较就是一些大中学的一些新同工的训练，大学的新同工训练会跟中学的交接。6月6号有一个我们请过去也是校园同工他们的中福歌的那个团队，中华使命发光协会，他们会来比较是用动态的方式，引导反思的方式去谈4D 门徒1对2的门徒培育技巧这样子。6月14号是高雄地区的校园之友会，如果关心校园团契的各样事工，或者是高雄地区的事工的，在高雄校园之友会也可以一起来参加。暑假我们中学有一个营会叫做我就PO， 那这个呢其实是要谈从保罗谈宣教，
从保罗的生平谈宣教。我们这次的主题是这样子。好，所以我就 PO 就是希望每一个人都有保罗那样子的心智，可以成为外邦人的光，把福音带给外邦人。好，那最后中学8月还有一个是中学的新生日跟108新课纲的家长座谈会，这个大概是未来这一学期我们会有的一些事工。那也请大家为我们继续代祷，请往下。好，先有2个代祷，第一个是疫情所带来的各样影响，我们有越来越多团契开始线上聚会。好，越来越多团契开始线上聚会，那我们也很常常在变动。好，就是说，马上忽然就说，对不起，我们下礼拜需要改成线上聚会。那除了聚会的方式，有时候是聚会的地点，像有时候学校就说，对不起，我们现在全部不开放外界。那当然有的时候教会也是这样子，我们也都可以理解。可是对学生团契的人就会有一些影响。我们有学生团契现在是用公园在聚会，就是学校旁边就是那个卫武营，然后就去卫武营这样子聚会这样子。好，那求主帮助我们有智慧，面对这不容易的情况当中可以来应变。然后呢，暑假后高雄地区的同工也会有一些的变动。好，所以也求上帝带领我们在整个新的团队可以继续同心来服侍上帝。好，请大家也为我们代祷，谢谢。谢谢。为我们带来的信息，也请弟兄姐妹们用你们的行动，不管是金钱或是各方面买书，来支持校园的校园团契。我们谢谢焕杰传道，回应诗歌，让我们一起用“你为何拣选我”在新灵粮诗选555首来回应上帝对我们的爱，请站立。是
那我们双手合十来祷告。创造救赎我们的恩主，我们满心感谢赞美你，在你丰富的供给中，我们福杯满溢。让我们常常数算你给我们的恩典，让我们心怀感恩。谢谢你所赏赐给我们的平安与喜乐，我们也愿意把我们自己所有的，按自己的心意奉献给你。求你悦纳，求你常常祝福孩子有一颗感恩的心，常常做你所喜悦的事。求恩祷告，奉主圣名，阿们。会众请坐。在这个疫情时间，我们呢欢迎兄弟姐妹们，你们可以用邮局转账、金融卡转账，或是到教会呢，把你们的奉献呢交给办公室的同工。我们来唱奉献诗歌，向主献成歌。会众请站立。请坐。报告。那我们来关心教会的消息。今天为大斋期的第5主日，我们也欢迎线上的新朋友们。愿上帝赐福于你。本堂为了配合政府的防疫政策，主日的爱宴将暂停，视情况再恢复。2020年3月29日主日崇拜开始，我们4月5号、4月12号、4月19号有连续4周的主日礼拜。教会将会暂停所有实体的主日崇拜及周间的聚会，包含各小组、团契及祷告聚会。我们会改采网络线上直播的方式来进行崇拜和聚会。原则上，我们在4月26日会恢复实体的崇拜聚会，但是到时候教会会再另行宣布通知。主日崇拜直播的时间，我们定在每周主日上午10点钟。教会将在高雄荣光堂及高雄卫理荣光堂的 FB 粉丝页上面与主日时间同步播放，或请扫描教会的 QR Code 参与直播。直播后的录影呢，仍然会放在粉丝页上及转贴在小组的 LINE 群组上面，方便无法准时上线的弟兄姐妹们能够重复的观看。愿上帝赐福于你们。周间各小组可以参阅教会提供的灵命日粮、马太福音、天路系列课程来灵修，以建立与基督更亲密的关系，或是牧师会抛制各小组的灵修课程。请各位弟兄姐妹们在这个疫情时间，更要读经祷告，紧紧抓住上帝的话语，成为我们生命当中的平安喜乐最大的来源。请大家一定要记得每日灵修，每日祷告。周四晚上4月2号晚上7点半跟8点半的查经祷告时间，网络线上直播，请准时观看。下周4月12号中午11点半召开4月份的小组长暨执事会议，请小组长执事们预留时间来参加，并将你的提案交给办公室。下一季4到6月份的主日崇拜轮值表放置在公布栏及招待桌，请同工前往拿取，
或记下你们服侍的时间，愿主赐福你们手上所做的工。马祖的探宣队将在6月2号到6月4号成行。有感动的兄弟姐妹们，你想参加，请洽丽华姐妹或是淑清干事。肢体消息报告：上周一3月23号，我们亲爱的知敬弟兄安息主怀，求主赐下安慰的灵，抚慰家属的伤痛。他的追思礼拜定在4月3号礼拜五下午1点半在龙光堂举行。家属呢，敏感弟兄姐妹对于知敬兄的怀念之意，为了保护大家的健康，建议尽量以祷告的方式来追念知敬弟兄。如果是你想参加，请配合教会厘定的各项防疫措施。我们也来为我们肢体软弱的弟兄姐妹们祷告，求主来亲自的医治他们。芝华的脊椎手术、瑞恒手指手术的复原、品纯正颌术后、穆恩血小板的指数稳定、美满的婆婆，还有淑华师母的妈妈孙妈妈，还有正全弟兄、周雄弟兄身体的复原祷告代祷。我们也为我们新的朋友们文凯、美华、美玉、文红、慧昭、文艺来祷告，恳求上帝的灵赐在他们身上，让他们能够早日能够更认识我们的主，让他们在一生当中，在主的引领当中，过着平安与喜乐的生活。3-1颂，会众请起立。我们也请伟文牧师来为我们祝祷。弟兄姐妹，我们一起来领受祝福。慈悲怜悯的天父，愿你将恩典从天上倾倒下来，祝福我们的弟兄姐妹，无论是在实体里面，或是我们在线上崇拜的弟兄姐妹，让我们的工作、家庭生活一切蒙恩。愿我主耶稣基督的恩惠、天父上帝的慈爱、圣灵的感动与交通，常与我们众人同在，从今时直到永永远远。阿们。阿门颂。请坐。殿乐，请大家在殿乐中为我们的教会事工，为我们的兄弟姐妹们来祷告。
弟兄姐妹，我们的网络直播的崇拜就到这边。那我们在会堂的后面有预备奉献箱，所以如果有预备奉献的弟兄姐妹，可以在后面奉献箱的地方可以投入奉献。那我们也因为是第一次的网络直播的崇拜，所以如果有一些收讯上面，或者是有一些不会处理，或是不知道怎么样去上线的弟兄姐妹也请来跟我们的教会来询问我们的干事或跟牧师洽询，那我们会给你很好的一个解说。那也请大家下一周也一样按时的来收看我们的网络直播，谢谢，愿上帝祝福我们。